养猫居然能使人秃头，你敢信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我发现我的头发掉得越来越多，都快秃了。就是说我二十郎当岁的年轻人怎么就开始脱发了呢？直到我前两天撸虎板案的时候。咋整啊？爸爸，我年纪轻轻就要秃了。哎，你怎么也秃了？是不是你小子传染给我的秃头病啊？但是经过我在网上查了以后，发现猫咪秃头是因为猫咪脑袋上有可以留下气味的腺体，用脑袋蹭我蹭多了，所以才秃头。也就是说，猫咪越秃说明越爱我。看来是我误会你了。但是我总结的这事儿跟虎板案有关。果不其然，当我把头都想秃了以后，终于想到了我头秃的原因，就是虎板案经常在我睡觉的时候舔我的头发，有时候还咬。就是你把我头发吃秃的。你不是舔自己的毛，就舔我的毛，你肚子里得有多少毛啊？吃点薄根拿化毛膏吧，里面的玉米胚芽油是作为辅酶 Q 十的天然食材，有助于增强宠物心肌和减少肠胃负担。里面的零乳糖脱脂奶粉是优质营养的补充来源，高级好吃不油腻。伯恩拿先生家里还有一只26岁的长寿猫呢，希望你也能长久的陪伴我。睡觉。